在咱们中国历史上啊，有很多显赫的豪门大户，有的呢是皇家，有的呢就是由来已久的贵族巨富。那么这些无论是皇家还是巨富贵族，有顶多也就是100来年，好改朝换代了，兵荒马乱了，这家族就败落了。可是在中国历史上呢，有那么2个家族绵延下来上千年，一直没败过。到什么程度呢？蒋介石当年败走台湾的时候，带走了2个人，这2人和个军事行动没关系，这2个人就是代表着我们今天要说的2大家族。这2个人是谁呢？一个叫孔德成，一个叫张天师。一个代表着山东曲阜的孔氏家族，一个代表着江西龙虎山的张道陵张天师家族。那么说，何以中华文明绵延这么些年，唯独这个孔氏家族跟张氏家族能够有1000年以上的富贵荣华呢？咱今天给大伙说说中国历史上2个最显赫的家族，孔氏和张氏。那么说到孔氏呢，很多人自然想到孔子。你会发现呢，现在一说姓孔的人，好像那排行啊总有那么几个字儿，比方说4大家族里的孔祥熙，世界冠军孔令辉啊，北大那挺猛的教授孔庆东。这个排行不光是孔家有，孟颜曾这4家叫孔孟颜曾，不能乱称。怎么排行呢？兴裕传纪广，赵宪庆樊祥，往下是令德呀什么的，还挺多。就他的排行是固定的。为什么这么排行呢？和儒家文化有关。孔夫子开创儒家文化，称孔夫子为圣人，核心讲究一个人啊，一个礼。人是什么呢？2人对应关系，你人和人的我得对你好，这才行。礼简单来说就是呢，咱得遵守个规矩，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得讲等级秩序。夫子，依你之见，鲁国要想强大，可否效法齐国呢？君上，齐国的老百姓不犯法，是因为他们害怕刑罚。如果人们不犯法，是因为他们讲礼义、知廉耻、有品格，那不是更好吗？选贤能、修信用，贼不做，谋不用。人不但只爱护自己的父母子女，也爱护别人的。男人安本分，女人有归宿。不论是孤儿寡母、老弱病残，都能得到照顾和供养，这样老百姓才能安居乐业，才是天下大同啊！所以孔夫子呢，他又高度强调等级秩序啊，这儒家文化呀，非常受这个统治者欢迎。你看汉代汉武帝刘彻刚掌权，那个时候天下推崇什么黄老之学，就道学。但是这个时候呢，汉武帝就认为这个道学不利于自己统治，说清静无为，自个儿炼丹，那都下去长生不老去，谁伺候皇上啊？他需要一种传统的秩序，这个秩序呢，儒家里就有，讲究君臣父子之道。为什么儒家强调孝？统治阶级也推崇24孝呢？你对你爸爸啥样，你就得对你的君主啥样。父教子亡，子不得不亡，目的是君教臣死，臣不得不死。所以这个对统治者很有利。当时汉武帝就想到罢黜百家，独尊儒术，以儒家学找位大儒生董仲舒来给他弄这个。无论是治国还是治家，都要有一种凝合力。这种凝合力是从哪里来呢？只能是从文化道统中派生出来。那什么叫做文化道统？就是孔圣人的儒家学说。朕明白了，董公的意思是说，要让朕再给世人立一个精神皇上，即是必须统一思想，罢黜百家杂学，而独尊儒术。当然你这推行呢，也不等于孔家人就如何受尊重。但是秦始皇那时候就曾经把孔子的第9代孙叫孔父，把他呢封为鲁国文通君。后来到汉高祖刘邦的时候呢，又把他弟弟呢封为奉祀君。奉祀君什么意思？就奉命这个祭祀祖先，说白了就是让你看祖坟的，没啥实际权利。那真正的老孔家荣华富贵，成为大家族，是从宋朝开始的。我们都知道大宋怎么来的呢？这个梁唐晋汉周
到这个后周时候，有大将赵匡胤，陈桥兵变，黄袍加身，建立了北宋。这位将士，你们拥戴我为天子，我从心里感谢诸位对我的信任。然而，立我为天子，就得听我的号令。如不听令，我宁愿去万军之中，也不做这个天子。人民万岁号令！赵匡胤当皇帝，他就琢磨了：我是个武将啊，我说造反，天下就我的了。那要我身边的武将也造反，那这天下不是我的，完了吗？所以一想这武将太危险，咋办呢？搞个杯酒释兵权，把大伙整来喝酒，意思你这给你俩钱回家养老吧，把军权交出来吧。朕要你们逝去兵权，也是万不得已。咱们共事多年，情同手足，共享天年。但军权交出来，总得有人接呀，这皇上也不放心。所以你看，历史上北宋重文轻武，高度重视文官，轻视武将。为啥？怕武将造反。这武将为了晋升，他都得学文。学文，你按照儒家这套礼法，那可不天下太平了吗？你得忠实自己的君主啊，那还造什么反呢？所以北宋重文轻武，这一重文轻武，武将都得学文。那个文学什么？读书读啥？圣人之书。一下子孔夫子这一家可了不起了，皇上都高度推崇他。那么当时到了孔氏传到第46代，他这个传人呢，向当时的皇上就宋仁宗，跟宋仁宗建议说：“我提点要求，你注意，凡是敢提要求的，向上级提要求的，你都是你能满足上级的一种需要，要不然人不用不着你，你提要求，没准脑袋都掉了。”他提什么要求？说你看。我知道皇上对我们家宠爱，信我们老祖宗孔夫子这套东西，可是这封号太乱了。打秦始皇那时候，又是文通君，又是这个奉四君的，称号太乱，你能不能给统一一下子？啥时候当上节？这个时候，宋仁宗说：“那这样吧，我给你个封号，衍圣公。哎，福衍内衍，圣人的圣，衍圣公，就意思千秋万代，你这圣人能传下去的意思。结果衍圣公这封号一直到民国才没。前后延续了890多年，这是最长的一个封号。那我说到这儿，有人说那是统治者是要利用这个啊，他这个讲君臣父子啊，这个有利于统治者统治。那这是汉族啊，那少数民族，你像元朝、清朝、蒙古族和满族统治时候，怎么也推崇这个呢？这里有个重要原因，就是少数民族啊入主中原的时候，他为了能让汉人听他话，他也得利用孔夫子的影响。哎，我也得尊重你们的老祖宗，这样的话获得汉人的这个心。他其中比较机智的是什么呢？到了这个乾隆年间，呢，当时衍圣公这个称号呢，传到了孔子的第72代孙，这个人叫孔宪培，传到他这儿了。乾隆皇帝呢有个宝贝女儿，这个女儿一出生呢，长得挺漂亮，但是脸上这有颗黑痣。找了这个相面大师给看呢，说这个黑痣显示他有血光灾，不是好事。怎么能挡着灾呢？婚姻能化解，他得嫁给比王公大臣还要显贵的，才能化这灾。这乾隆一想，出王公大臣比这显贵就我们家了，那不能近亲结婚呢。哎，后来一想，说比王公大臣还尊贵，孔夫子的家族啊，衍圣公圣人门庭啊。可是问题是呢，乾隆那时候满汉不通婚，怎么办呢？乾隆想个办法，让自己的女儿公主啊拜大学士于敏中为义父干爹。于敏中是汉人，这不你就成汉人的女儿了吗？就不违背这祖制了。以于敏中的女儿就干姑娘的方式嫁给了孔宪培。所以现在咱们去山东曲阜看孔林里头，孔子墓旁边那边还有一个墓很豪华，墓上写着于夫人墓。就于敏中的女儿嘛，于夫人，其实那是公主墓，所以这是孔门。当时你看，公主都嫁给他。那么这个衍圣公传到什么时候拉倒了？这个衍圣公啊不得了，
就是你只要这辈儿你是冉圣公，那孔子后人多了，挑一个，然后一辈一辈往下传。就是你要有儿子，儿子就接，世袭罔替。一旦要是你没儿子了，就在家族里再选一个。这说白了跟皇族那继承差不多。这谁要得了冉圣公，你就啥也不是个人也不要紧，大房子给你修好了啊，用人给你加使唤，永远免赋税，年年有俸禄薪俸，皇家一有赏赐一大堆，享不尽的荣华富贵。所以这冉圣公啊，孔门的人人人都想干，他就变成双刃剑了。表面上是家族荣誉，其实家族内部为这事明争暗斗。你看传到76代，这辈的冉圣公呢叫孔令仪。这个孔令仪呢为一个事担忧了，什么事呢？他40好几了，没儿子，就是他一个小妾呢叫王宝翠，给他生俩女儿。这没儿子，而且自个儿身子骨一年不如一年，他这要死了，你看咱们去曲阜孔庙看那么大个门庭，这家业就得给别人，给自己的族亲，他不甘心呐。而这时候孔门内部啊开始明争暗斗了，都盯着这冉圣公位置呢，就巴不得你早死，在意你别生儿子。哎，我们盯着这个。结果这个时候王宝翠又怀孕了。这时候孔令仪就想了，这个孩子可得是男孩啊，这要女孩坏了。咱都知道就跟后宫那个母以子贵一样，你生了皇子和生个公主两回事。这是她怀孕了，这族里头人就盯着，你可别生男孩，生女孩啊，我们有机会。这个时候孔令仪身子就不行了，就说有可能看不到这孩子出生了，这孩子成遗腹子了。这个时候孔令仪写了2封信给谁呢？这时候是民国初年，正赶上张巡的辫子军复辟，咱们翻个历史课本有吧？张巡辫子军。这个时候这孔令仪一封信写给张巡，意思张大帅，我们家你别看民国了，民国也很重视我们，但是我们这冉圣公称号得往下传呢。万一我这小妾生了儿子，你得让你做主，他是冉圣公。要生女儿我就认命了。他又怕这封信力量不够，又写给废帝溥仪。溥仪那时候都已经被废了吗？在故宫里待着呢，10来岁，当时写给溥仪。溥仪那阵呢，正为这怎么样跟外头打交道啊，怎么还能恢复大清治，为这事焦头烂额呢，哪有心思管这个？一看冉圣公，行，批准了，要真是儿子接冉圣公。其实他这也不在乎，这时候就真封冉圣公，钱也不是他出，他也不管了，就这么点头答应了。答应了，这边这孔府上下可就密切关注了，而且这都雇保镖派人护着。为啥？咱们都看过京剧《狸猫换太子》，万一这生个男孩给你换了呢，那不完了吗？里三层外三层护着。结果孔令仪死了之后呢，这王宝翠10月怀胎，一朝分娩，真生下个儿子。这个儿子那就是孔子第77代的玄孙。老梁故事会是由金麦郎冰红茶独家冠名播出。咱再说这张氏家族。张氏家族是怎么回事呢？咱们经常看道教啊，五斗米道说祖师是谁呢？江西龙虎山张天师。张天师叫什么呢？叫张陵，因为他是道教一个教派的创始人，才就管他叫张道陵。就是中国你看说道是从老子那儿啊，完了老庄之学，其实真正形成教派是在张天师之后。说这个张陵怎么叫张道陵又叫张天师了呢？这有段来历的。咱们看这历史传说里关于这方面特别多，四大名著里头有3部提的张天师。水浒传打开第一回叫什么？张天师起攘瘟疫，洪太尉误走妖魔。说这洪太尉呢去请张天师，代表皇上去请，结果这人挺鲁莽，把张天师后府花园啊有一个地方张天师动的道印给揭开了，结果这里头呼，张天师在那压着36天罡72地煞全跑了。这些人一出来108个人，水泊梁山108将，一群反贼。说宋江、卢俊义这帮人，说张天师能耐大。你到《西游记》里头呢也有，太上老君金丹让孙猴给吃了，太上老君来气得告状啊，跟玉皇大帝告状，赶紧派兵镇压孙悟空。到南天门这呢有4个天师给太上老君跑腿，4个天师里的老大就张天师，就伺候太上老君的道教祖师。所以这是咱们说文学作品里面真实的张陵呢，他是汉朝初年的著名的谋士，运筹帷幄之中，决胜千里之外，张良的后人，是张良的第80孙。你们谁是张良？晚辈张良
见过前辈。张先生，宜请就坐。今日恰逢鸿门之宴，又见两家和好如初，久闻前辈乃奇道名宿，恳请与前辈对弈一局，看看天道是有常或是无常。后来汉初三杰张良、萧何、韩信嘛，帮助这个汉高祖得了天下。那么传到第8辈，这张陵呢是个什么？是个小官儿。蒙祖上余荫呢得了个小县官干。这时候已经是东汉初年了，这个农业生产也没恢复，各地民不聊生，贪官污吏挺多。这张陵很有良心，说我当这个官，你说也纠正不了这贪污腐败的世道，一来气辞职了，写封辞职信。辞职信写的很简单，世界这么大，我想去看看啊，写封辞职信交上去了。交上去了呢，上面就批准他了。他出去干嘛呢？这个人打小就喜欢修道，这个熟读啊，什么这个《道德经》啊、《河图洛书》啊，这些道学经典。后来又意外得本书，叫什么呢？叫《黄帝丹鼎大法》，就专门是呢炼丹呐、烧制啊，是这些东西。所以他道术一天天就成型了。你不管是画个符、炼个丹，道派两支，一个叫符箓派，一个叫丹鼎派。符箓派呢是画符，丹鼎派是炼丹。张天师是以丹鼎为主，一天天就练成了。练成了呢，他这人好心啊，谁要想跟他学，他教，经常办个什么神仙速成班什么的，讲个成功学是什么的，很快就信徒非常多。结果这个时候，东汉这些皇帝听说了，谁不想长生不老，都找他。从汉和帝、汉明帝、汉和帝一直到汉顺帝，3代帝王找他，他不出来。我当初我辞职不愿为官，我现在去干嘛？所以他这个时候他影响力越来越大，门徒越来越多。这张陵就琢磨，门徒多，我得有个管理方法呀，不能出去坏我名声去，就成立一个教派，叫什么五斗米道。为啥叫五斗米道呢？这五斗米就说每一个这个信徒啊，一年交5斗米的会费。其实现在按标准衡量，这5斗米不便宜，要搁现在来说，会费一年得1000块钱以上。但是呢，你交这会费不白交，都用到你身上，组织你搞各种宗教活动啊，教会你这个文明礼仪啊，有点病别乱看的，别信跳大神的，你信我的，教大伙这个。所以一天一天呢，他这道派越来越壮大。那后来怎么管他叫张天师呢？是到他孙子辈给自己的祖宗爷爷封为天师。谁封的呢？他后辈里有个名气大的，他孙子张鲁。张鲁呢，可能你这么一说一懵，你想想，在《三国志》有一段叫隆中对，就是刘备三顾茅庐跟诸葛亮聊天，诸葛亮给他分析天下大事。董卓之后，诸雄并起，曹操势力本不及袁绍，却能灭了袁绍，独成霸业，这是为何？一在天时，二在人谋。现如今曹操拥兵100万，挟天子以令诸侯，执天下牛耳，兵威正盛，将军不可与之争锋。再者，孙氏兄弟据江东，以立3世，国险而民富，兵精而将勇，将军只可连之为盟，不可图伐江东。这俩人你都不能动，能动的是谁呢？叫益州暗弱，就指着刘璋。刘璋在益州，就在四川，不行。说是他什么情况呢？叫张鲁在北，四川北边是陕西这一带，汉中这一带，张鲁在这。说民因国富而不能存续，智能之士私得明君。就这地方人都盼着有个明主，这个刘璋不行，张鲁随时可能打过来，下边人都盼着你去，你把四川占了，不有底儿了吗？将军得荆州后，下一步则要避开中原，挥军西向，攻取益州，也即是西川。川地艰险，易守难攻，古称川地为天府之国，那里物产丰盛，足可养兵100万。当年高祖刘邦就是从川地起兵而得天下，成帝业。将军得西川、荆襄2地之后，天下已居其半，继之就该南抚夷越，西和朱荣，外结孙氏，内修军政民生，
待天下有变，便可率雄师出秦川，取许昌，灭曹贼。所以这是刘备鼎足三分的开始，诸葛亮给他谋划。这个刘璋和张鲁是世仇，刘璋呢把张鲁他母亲给杀了，所以张鲁占了汉中，虎踞四川，两人就开始对峙，就随时可能来灭这个刘璋了。所以这张鲁呢，在汉中一带是当时的领袖，他就是靠着他爷爷传的这五斗米道，笼络了很多人心。所以张鲁得势呢，给自己的这个爷爷呢封为张天师。到后来就一辈一辈传，传了60多辈。所以我们看中国历史上两大家族，孔氏、张氏，你听起来呢好像统治者要利用他们，才给了他们至尊无上的荣誉。但其实最根本的道理在什么呢？是这两家奠定了中国流传1000年的两个哲学派系，一个是儒，一个是道。咱说中国三教，儒道佛。说道佛是宗教，儒怎么还宗教？事实上，儒学思想已经发挥成了一套独立成体系的哲学思想，而且能够约束世间的一些行为。所以在一定程度上说，三教儒道佛嘛，儒也是一教。所以这孔氏和张氏，一北一南，一儒一道，他们等于左右了中国几千年下来民间乃至帝王的思想体系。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孔张两大家族当之无愧，绵延千年。我们很多朋友喜欢看武侠小说，尤其喜欢看金庸先生的武侠小说。那么看武侠小说，很多人都关心一个话题，就是既然是武侠小说，咱们就得分出谁高谁低来。你看我们经常说你看过哪部武侠小说？看过啊，那里头谁功夫最高啊？谁是天下第一啊？咱们喜欢先问这么一个问题。你像金庸先生说名气最大的武侠小说是什么呢？很多人都知道《射雕英雄传》。说《射雕英雄传》谁的武功最高呢？他说这里头有叫五绝的说法嘛，东邪西毒南帝北丐中神通。说这里头武功最高的中神通王重阳，全真教的教主。华山论剑呢，第一届华山论剑恶斗7天7夜，把另外呢4个呢，东邪黄药师、西斗欧阳锋、南帝段智兴、北丐洪七公，让他一个人给打败了。就他的功夫呢，比东邪西毒南帝北丐高一层。所以王重阳是这个天下武功第一。那么我们以前的节目里呢，给大伙说过，这个五绝里头南帝段智兴历史上实有其人，确实是大理国的皇帝。你等东邪西毒北丐，这都是金庸杜撰出来的人物。那么这个武功天下第一的王重阳，历史上有没有这人呢？实有其人，他是全真教的创派祖师。他的真名本名不叫王重阳，重阳是他的道号，他的本名叫王哲，就是2个吉字摞到一块，王哲，他叫这么个名字。那么他历史上实有其人，说他那些徒弟呢，全真七子里头有马玉、丘处机，历史上也有，确实有这么7个人，他7个徒弟。说他师弟老顽童周伯通，历史上也有这么个人。不过这个人可不是他师弟，是王重阳一个粉丝。再往下徒孙那辈说一帮的什么这个赵志敬什么甄志炳李志常那咱们今天呢就结合小说说说历史，说说王重阳和他的徒子徒。有2个比较传奇的，头一个呢那就是他的武功。说他先天功，后来夺了九阴真经之后呢又这个练了九阴真经里的功夫，当然是他无意当中练的。后来呢，远赴到大理去，先天宫一阳指交换，为的是让南帝将来克制西毒欧阳锋，说他武功天下第一，这是一个传奇。第二个传奇呢，不是在《射雕英雄传》里写的，在《神雕侠侣》里借助他弟子丘处机的嘴说出来了，就是我们这个师傅有些绯闻爱情世界里很是有一些故事。而且这个故事呢，直接造成了2个大门派，一个是全真派，一个是古墓派。说这他爱情故事，他爱那人是谁呢？古墓派的祖师叫林朝英。你看小龙女嘴里经常说那么句话，祖师婆婆，祖师婆婆。就是他的祖师是王重阳的恋爱的对象，叫林朝英。我等了你很久，你终于来了。你这又是何苦呢？我哪里不好？都好。都好。
就是不好。看来咱俩不能双剑合璧，只能拔剑相向。开始吧。输赢真的这么重要吗？抗金真的这么重要吗？其实这王重阳心里头，他怀着的抱负是什么？不叫匈奴未灭，何以家为吗？书里头也写了呢。他当时呢，在出家之前呢，这个人呢很有抱负，他组织了一些老百姓的训练，组织一支军队和金国人打仗。但是你那么想，金国那一个国家势力很大，没打过人家，自己的手底下兄弟死的死，伤的伤，逃的逃，再打下去他快成光杆司令了。所以这个王重阳当时很伤心，就是我这抱负没实现。可是呢，我跟这侵略者啊，这大金国来这些人已经占了黄河以北了，就陕西啊、终南山一带都是金国人占了。我和你不共戴天，跟仇人不共戴天什么意思呢？我们头顶上是老天，我跟你不能同在一个蓝天下，那咋办？我自个儿随生有死，虽然我活着呢，跟死人差不多，我在这挖个墓地，我住在墓里头，跟你不共戴天吗？这墓上面有盖是吧？咱不在一个青天下。他自称活死人，虽然我活着，我就是个死人，不该跟我哎，所以就活死人墓，活死人墓，就这么来的。我拒绝你。所以王重阳住到这里头去了。我心里比谁都痛。而这个时候呢，小说里写了，说他在这里头一住就住7年。你大好男儿怎么能在这里待着呢？说有一个武林同道啊，站到这个活死人墓外头啊，骂了他7天7宿。那个混蛋啊，这个那个骂，最后王重阳受不住激了，到底出来了，说行，我跟你比武吧。结果这同道哈哈一笑，你出来了也别回去了，我把你激出就行了。谁骂得出林朝英？林朝英一方面是爱他，另外一方面不希望他走这么一条道，在里边待着。那么说他跟王重阳这个爱情是怎么回事呢？这在《神雕侠侣》里头呢，是郭靖啊带着杨过上终南山。就黄蓉呢，觉得这杨过呀先天比较顽劣，打小就能看出来，说避免他重蹈他父亲的覆辙，别跟杨康似的，就这么让郭靖啊说你别在桃花岛留他了，你把他呀送到那个他爸爸的师傅那儿。杨康的师傅是长春子丘处机，当时丘处机是全真教的掌教，你把他送到终南山去。就到了终南山上呢，这个郭靖呢跟丘处机俩人聊天，当时山上有一块大石头。一摸这个石头呢，哎，不清，上面有这个文字。哎，道长，这些字好像是用手指之力刻上去的。不错，哈哈哈哈，这些字就是用手指头在石头上写的。血肉之躯能这样在石上刻字，重阳祖师的武功真是高深莫测呀。静儿，你错了，这些字并不是重阳祖师写上去的。那是哪位高人写的？说来话长啊。说这谁的功夫那么厉害呢？他这个人呢，就是和仙师谈恋爱的人。哎，古墓派的祖师林朝英。说怎么回事？说两个人呢，这林朝英呢就想嫁给王重阳。王重阳那时候心思都在家国大事上，要带领军队啊，把这个大金国打出去，复兴这个宋朝在黄河以北的土地，没心思谈恋爱。要匈奴未灭，何以家为吗？林朝英最后等他等的实在着急了，俩人说咱俩就比武，较量较量，看谁高谁下。在决定比之前，我们要定个约。你说，如果你赢了，我当场自刎，好让你耳根清净；如果我赢了，你就把这活死人墓让我住，终生听我吩咐，任何事情不得相违，否则的话，你就得出家。任凭你做和尚也好，道士也好，都得在这终南山上建立寺观，陪我10年。我们击掌为证，绝不反悔。王重阳一想，说那就比吧，比到这份上，他心里也想了，这个人说到做到，输了真就会自杀。王重阳还挺喜欢的，说行行，咱比吧。怎么比呢？他提出来，咱们不武比，打了上千招没分胜败，咱们文比。比剑比掌没意思，咱们俩就在这石头上刻几个字，谁写得好，谁就胜了。你是说用手指在这石头上刻上字？
没错，这就是比比纸上功夫，看谁刻得深。我既不是神，又不是仙，如何用我的血肉之躯在这石头上刻上字？倘若我能，你就认输。你要是能，我一定会认输。但如果你不能的话，咱俩算是打平。听我的，不要再比了，行吗？哼，你输定了。王朝阳乐了，说天底下不会有这样神奇武功，不可能。正好借这事儿呢，你写不出来，我也写不出来，咱俩就算整平了。哎，弄个皆大欢喜，这事儿就过去了。结果没想到呢，这林朝英呢，把这石头上下糊了一遍，找着地方，哎，抬笔就写。王朝阳这人特别犟，我现在没有把金兵打走，我就不成家，我也不能娶你，那我就信守诺言，我出家。出家没选择当和尚，选择当老道了。就这么的，在这个古墓那活死人墓旁边的终南山上建个小道观，就是全真教的雏形。他就这么出家当老道了。当老道之后，我的心里头郁闷，为啥？王重阳一生争强好胜，要不至于华山论剑打7天7宿，把那哥4个干败了。他说：“你看我这功夫这么高，我都不能在石头上刻字，他怎么就能？”就想想这事儿就郁闷。正好有一天呢，东邪黄药师黄老邪上山来看他，他就说起来这事儿来。黄老邪到这石头跟前看看这个，哦，这功夫我也会。我王朝阳气坏了，你也会？华山论剑你还输我了，你也会这个？他不过我得回去练练去，我挺长时间不练都忘了。你等我1个月啊，1个月我再上山，我就能在石头上写字，我就能练会。就这么过了1个月之后呢，黄老邪再上山。当着王朝阳面把这石头糊了糊了，看着啊，我接着他写，又接着把这首诗又续下来，写到最后一句殿阁凌烟雾，完事儿。所以终南山这块石头上的诗呢，是林朝英跟黄药师共同完成的，前半截是林朝英写的，后半截是黄老邪写的。啊，这怪不得前后的字迹完全不同。可是道长，我岳父虽然有弹指神通的绝技，可是要他用手指之力在石上写字，他也未必有这个能耐啊。黄岛主才智过人，他一听仙师讲完之后，立刻就想通了各种奥妙。想当年那位林前辈在手指写字之前，曾用手掌抚摸石块，原来他在掌中暗藏了化石丹，待石壁变得松软之后，再用手去提写。黄岛主便一样画葫芦，也用这种方法在石壁上题写了后半首诗。但这个林前辈实在是太过分了，竟然用诡计骗重阳真人出家。情之为物，往往使人迷死罪心，颠倒众生。可话又说回来，若没仙师当年因此而出家，也就不能创立全真教，武林之中也就没了这门正宗武学。故而个中祸福，实在难以论断呐。我说的这儿，有的人说你这胡说八道，这王重阳还说挺爱着林朝英。那这个输了不正好就是抱得美人归，俩人在这个活死人墓同居多好，还经济适用房，冬暖夏凉的，那干嘛就不爱他？其实他本人呢，要搁现代心理学分析啊，他有这个成家恐惧症，有不少男的就是要结婚之前有点担心了，哎呀，我单身我自由自在多好，哎呦，我要成家了，身边多个老婆，我能不能适应？心理上管这叫成家恐惧症。王重阳就是这么一个恐惧症人，这林朝英才急了，咱俩比武吧。这才说到我们前边啊，最后他用化石丹，用这种方法战胜了王重阳。王重阳搬出古墓，真出家了。世间之人皆薄幸，与其逍遥人间，不如藏匿古墓。这时候林朝英在古墓里头，这日子也难过。你看后来《神雕侠侣》写了，小龙女在古墓里边翻来翻去找着祖师婆婆当年留下的嫁妆，说白了她做梦都想我这辈子嫁给王重阳，但最后也没实现得了。这就好比当年梅艳芳啊，这得了癌症了，她是也曾经喜欢过刘德华，也喜欢过别的男的，最终也没有当成新娘，所以在她开临终前演唱会的时候，把嫁妆拿出来了，凤冠霞帔穿好了，
就说我这辈子最大愿望当新娘没当了，还把现场演唱会那些观众都给唱哭了。我係一個歌手，亦都係一個演員。着婚紗可能已經唔係我第一次，但係好似次次都唔屬於我。我終於呢揾到我嘅拍檔劉培基，我話我好想一次，就算嫁唔出都好啊，揾呢件婚紗再一次俾大家睇下，係真係屬於我自己嘅。終於佢幫我做咗呢件簡單得嚟又好隆重嘅婚紗。其实梅艳芳毕竟呢，咱这么说，她最后没有一个明确的对象。你等林超英有明确对象，还没嫁了，终生的遗憾。所以就说古墓里头啊，林超英死在这里头是带着一种巨大遗憾，而且死不说，俩人还较劲呢。这林超英在古墓里没闲着，他琢磨自己发明一套武功，把全真派所有武功都破了，就《玉女心经》，就小龙女和李莫愁练的那本书《玉女心经》，林超英写的。等王重阳呢，知道林超英死了之后呢，他心里也很难过啊，趁着门知道，因为这古墓他建的，有些机关只有他知道。晚上就潜入这古墓里头，躲开林超英的徒弟，就把那石棺打开了，看着林超英遗体，很是难受，又不敢哭出声，就抽泣着在那儿。哎呀，这我怎么这辈子对不起你？都说相思好，相思令人老，几番费思量，还是相思好。超英。这时候他就发现林超英墓地里头啊，墙壁上有《玉女心经》的图形。他一看，招招都针对全真派武功，把他的武功都给破了。就林超英在古墓里头，你说这俩人有意思吗？这种感情还互相较劲。林超英《玉女心经》把全真派的功夫给破了。当时王重阳是脸如死灰，出来之后呢，就琢磨，就想我怎么能反过来破他？想了好多年都没想明白。就说林超英武功的天分非常高，一直到后来王重阳华山论剑得了九阴真经，半部九阴真经，把九阴真经拿回之后呢，王重阳翻开看，根据九阴真经突然间想明白了怎么破玉女心经的功夫，于是呢又偷偷的潜回到这墓地。你看这个人好胜到一定程度，把这个怎么破玉女心经的口诀写在哪儿呢？写在那棺材板的里头。重阳一生，因为他这几副棺材呢都是林超英的徒弟啊，说我死之后，直接临死前我进这棺材里头，然后把棺材盖盖上，我自己就死了得了。他把这个破玉女心经的这功法写到这上面，意思我也不想让别人知道我把玉女心经破了。就你的徒弟临死前一看着啊，确实是破了，但这时候他已经要死了，这秘密只能埋在地下了，所以还在上面写了16个字，叫玉女心经技压全真，重阳一生不弱于人。就玉女心经确实把全真教功破了，但是我王重阳一辈子我没输给过任何人，我不弱于人，我比别人都强。你就说好胜好到这程度，都说这人活该一辈子当老道，应该的，这叫活该，是不是会好一点？所以这是《神雕侠侣》里头呢描述的王重阳跟林超英两个人传奇故事。这封信是想告诉后。那么历史上是不是这样的？林超英在历史上没有这人。这个王重阳呢，他确实抗击金兵，建活死人墓，成立全真教，这都是真的。但是他在活死人墓里待7年呢，往出走是自个儿想通的，不是说是这被谁骂出来的。这个人在历史上呢，也不是武功天下第一，他甚至不会武功，他确实文武双全，就当过文举人、武举人。这文武双全指的是什么呢？指的他兵书战策很功。所以王重阳并不是说天下武功第一，也没那么传奇爱情故事，但这个人历史上确实实有其人。说他这个说厉害在哪儿呢？说不是武功厉害，他是个半仙儿。说这个可是史书上有个记载，说牟平这个地方呢有个大地主姓周，他很喜欢这个王重阳，崇拜王重阳，把王重阳请到家里头，你给我这个念念经干什么，咱交流交流，就把这王重阳呢搁到家里头一处客房，很好的客房。半夜3更家丁报，老爷不好了，着火了，火光冲天，说赶紧的去救火呀，别把这王真人给烧坏了。到那一看呢，那火光不是火，是什么呢？
说这王重阳脑袋发出的光芒。咱们可能不少朋友看佛像啊，哪个菩萨啊，这后脑都有光。说当时王重阳是这么形象，就民间传说这是个真人，很了不起一个人。那么咱们刚才说那个牟平这地方这大地主姓周，王重阳的粉丝，这人叫啥呢？叫周伯通。这个周伯通呢，就是明显就是金庸写《射雕英雄传》里老顽童周伯通就是这个人。但是这个人可不是王重阳师弟，他是王重阳的粉丝，他也是个富二代，继承他爸爸的东西了。你看《射雕》里把这个周伯通写的呀挺厉害。你看他这个人是个武痴，虽然说这智商情商都不怎么高吧，老顽童吧，老不正经的，没什么正经事，可是功夫上他是个天才。兄弟，72路空明拳你已经学会了，现在呢，我想摔你一跤也不是很容易了。从今天开始，我们就玩4个人打架。4个人打架？对。跟谁打呀？这4个人呢，就是你的左手是一个人，你的右手是一个人，我的右手是一个人，我的左手又是一个人，我们4个人互相在一起，一场混战。这个恐怕兄弟不会啊！来，周大哥，我没事，来，很简单的，我这个人打你这个人呢，哎，准备好了吗？好。这个人又来了。你看创造的左右互搏呀，72路空明拳呢，后来跟郭靖拜了把子，这很有意思这么个人物。当然也惹了不少祸，跟王重阳俩人到这个南帝的府上去，结果王重阳跟南帝俩人切磋武功，周伯通在这个后宫里转悠，认识英姑了，俩人还有男女私情了，生个孩子。我周伯通有什么不敢的？那么这历史上这周伯通呢，其实很无趣。史书上记载他就是个富二代，这一辈子记载他就这么一件事，半夜3更让王重阳吓着了，说着火了，一看是王重阳脑袋上放光，就记载这么点事儿。但是说金庸是怎么写周伯通这人呢？他一半用的是周伯通这个人名，另一半呢他是取材于历史上另外一个人物，这人物叫啥？叫周颠。有人说周颠不是取材人物吧？好像金庸也写到周颠了。对，《倚天屠龙记》里头名叫有五散人，五散人是什么？铁冠道人张忠，布袋和尚说不得，彭英玉、冷谦再加周颠，这5个人为名叫五散人。这5散人在元末明初的时候啊，都分别跟着张士诚、陈友谅、朱元璋打过仗，都是当时的起义领袖。这个周颠这人物，历史上真实的周颠就是周伯通性格的原型。你腿伤医好，功夫大进，我可又要对不住你了。快把手上的绳子绷断，我要见识见识你九阴真经的功夫。哎呀，不可以的，这个绳子说什么也不能绷断的，我来替你弄断。哎，就是周颠这个人呢，做事疯疯癫癫，不分大小，不分长幼尊卑，这一点上跟老顽童周伯通很像。所以周伯通这个人物，一半是取一个人的真名，王重阳的粉丝的名，另外一半用的是周颠的性格，疯疯癫癫。疯疯癫癫的师弟周伯通不过是王重阳一粉丝，一言指杀救苍生的徒弟丘处机，竟然是唐三藏的原型。不成器的全真掌教徒孙尹志平，为何变成了甄志炳？志炳！全真教里的徒子徒孙们和历史上到底有多大差异？本期老梁故事会，金庸看历史之王重阳和全真教。那么他下边呢有7个徒弟，这7个徒弟呢，咱们说历史上呢都有记载。那么全真七子乃7位呢？大徒弟丹阳子马玉，二徒弟长真子谭处端，三徒弟长生子刘处全，四徒弟长春子丘处机，五徒弟玉阳子王处一，六徒弟这个广宁子郝大通，七徒弟女的清净散人孙八。这孙八出家之前呢，跟马玉是2口子，这些在历史上都有记载。金庸把它原封不动的搬到射雕里头。说这个全真七子谁武功最高呢？有人说这丘处机功夫最高，还有说玉阳子王处一功夫最高。说丘处机写给王处一有首诗嘛，叫9夏迎阳历，3冬暴雪眠。哎，说你大夏天你能迎着太阳站一天，3冬天你能抱着雪在那睡觉，说他内功很高。但是呢，历史上对哪一位记载最多呢？就是对长春子丘处机记载最多。
这个人物也是史书记载内容多的，也是金庸琢磨最为丰富的。从这《射雕》到《神雕侠侣》，一直有他。而这丘处机呢，在《射雕》里怎么出场的呢？是南宋时候呢，他把这个里通外国、通金国的奸臣王道乾给杀了。别，好汉别杀我！你要多少金银珠宝，我都可以给你。别杀我！别杀我！求求你！求求你！嗨！带着王道乾人头呢，结果被官兵和金兵给追杀，路过临安牛家村。这一路过不要紧，射雕的故事就从这儿展开了。他当时在雪地里行走呢，雄赳赳气昂昂，正好呢，杨康和郭靖他爸爸杨铁心、郭啸天在屋里喝酒，一看这老道威风凛凛，好老道，道长留步。道长，天寒地冻，道长何不到屋里喝几杯解解寒气？哈哈哈哈！好，喝酒就喝酒。这老道扭头以为呢，这俩人呢是这官府的高手，乔装改扮来这劫杀他，就跟这俩人打起来。好枪法！多谢道长手下留情，多谢道长。这两位呢，虽然一个是杨再兴的后人，一个是梁山伯好汉三人贵郭盛的后人，打不过丘处机。就原来你俩不是这个坚定之辈，于是跟这俩人修好，然后正好身边呢带了2把匕首，他身上带着3件东西，这2把匕首还带王道乾的人头，提着人头跟人喝酒。而这样呢，他家里头呢2个女人都怀了孕了，说这么的吧，邱道长您给起个名吧，说不要忘徽钦2帝被裸到北国5国城的耻辱，这是靖康年的事儿，就不要忘记靖康之耻。你儿子叫郭靖，你儿子叫杨康。贫道向来身无长物，这2柄剑也是在无意中得来，就送给2个未出世的孩子吧。多谢道长。所以郭靖、杨康的名字是丘处机给起的。然后丘处机喝完酒离开了，碰到官兵这通杀你感觉这丘处机就是一个杀人如草芥的行侠仗义的这么个侠盗。那么其实丘处机是不是这样人呢？不是这样人。历史上丘处机是那种标准的修道之士，而且他也跟着蒙古跟金国无仇无恨，他也不反对他们。他和他师傅不一样，王重阳呢是要赶走侵略者，跟金兵较劲什么的。丘处机不是，丘处机打小呢生活很困难，后来父母双亡，他成孤儿了。他从小受欺负，这个时候你记住，人要是苦难受大了，他愿意信点啥？为啥？现实当中太苦了，他在精神上解脱一下子。所以往往这样人容易信个教信个道，他就开始信道教。他的目的是什么呢？我将来就修成神仙，让所有受苦人呢都能过上好日子。所以他不是一个要跟侵略者对抗，你想他要当神仙，神仙是高高在上的。所以丘处机的目的是修成神仙，然后呢帮助老百姓过好日子。世人都传说先生300岁了，果然神人。贫道久居此山，天天和虎狼为伴，无猎兽之心。虎无所用其爪，不足为奇。而且丘处机在历史上还是唐僧的原型。有人说那不对呀，唐僧应该唐玄奘啊，是唐朝时候事儿啊，你丘处机是宋朝时候事儿。《西游记》那本书一直到这个民国时候，还一直被认为这是丘处机写的呢。
后来胡适、鲁迅他们翻箱倒柜的找各种掌故，才知道这是吴承恩写的。为什么呢？因为前面有一本书，名字叫《长春真人西游记》，这名字也叫《西游记》，怎么来的呢？我们都知道，这个成吉思汗南征北战，东挡西杀，这个把攻下花剌子模这地方之后呢，成吉思汗很遗憾，说我这身体呀一年不如一年的，这要是让我能再多活几百年，就像康熙的是向天再借500年嘛，说我再能多活些年多好呢。说是我怎么能长生不老呢？你看人到一定程度，他有这欲望。旁边人告诉他，说是中原一带有修道之士，有长生不老之术，请他们。说请谁呢？说名气最大就全真教。这时候掌教的真人是丘处机，找丘处机。就这么，丘处机呢，从陕西终南山出发，万里迢迢奔赴西域大雪山见成吉思汗。这段历史是真实的。成吉思汗见到丘处机，他想让丘处机呢教他长生不老。丘处机说呀：“世间只有卫生之道，而无长生之诀。卫生啥？就养生，就只有养生之道，没有这长生的妙诀。说那养生之道是什么呢？止杀，就不要再杀戮。哎，人一杀，怒妄则伤肝，一伤肝，你体就不好了，体质有问题了。所以说，养生首先止杀，心静如水，要积善成德。”这样上天会眷顾你。成吉思汗不愿意听这个，那我这打仗不杀人怎么行？我就让你问我怎么长寿，怎么多活些年？什么养生之道，上天好生之德，不爱听。但是又不愿意得罪丘处机这有道之士，所以丘处机呢在那儿待了一段时间之后呢，也善不大没什么意思，后来就回来了。可是这一道上呢，见闻很多，见识的东西很多。丘处机历史上真实记载，抬着棺材往西走，因为怕死个道上。带着他那些徒弟去的，所以沿路上的风土人情他都记载下来了。后来吴承恩写《西游记》的时候呢，从《长春真人西游记》这本书里汲取了很多东西，就往西走一路上的风俗啊、人情世故啊，他从里摘出不少来。那么这个丘处机历史上记载，见到成吉思汗之后呢，跟成吉思汗讲啊，确实你要止杀，就不要再动杀戮之心。我记得13年有个电影吧，就叫《止杀令》，就说的长春真人西游这段事儿。不敢。从文登出发时70有2，而今70有4。请问长生不死之药？我只有养生之道，没有长生之药。而且当时丘处机劝他很有意思，说你看你今天出去打猎去，有个野猪，你在马上正射箭呢，这马一惊把你摔下来了，这野猪上来一拱你，你就完了。哎，可这时候野猪没上来侵害你，这是老天告诉你不要杀戮，尤其不要在屠城把一个城市打下来，里头人都给杀光，这不行。不杀生，不伤生，是万物的天性。上天想借此告诉大汗，减少杀掠，即可益寿延年。这话当然成吉思汗也不爱听，但是因为丘处机一句话而救了当时无数的百姓，得给丘处机点面子。所以在历史上，《长春真人西游记》是这么段中。丘处机确实是一个得道真人，而且宅心仁厚，而且历史上丘处机确实写诗写的不错一天气象沉银汉，四海鱼龙跃水晶。这个《射雕英雄传》一开场，江南七怪在寺庙里头跟这个丘处机见面的时候，江南七怪的老二妙手书生朱聪从丘处机身上偷出来丘处机写的诗，还念了2句，那确实是历史上丘处机写的。自古中秋月最明，凉风借后夜迷清。一天气象沉银汉，四海蛟龙跃水晶。好诗，好诗啊！那么说他这些徒弟是不是真有呢？咱刚才说了，尹志平啊、李志长啊、甄志炳啊，这都真有。反而是那个最不孝的徒弟赵志敬，这是杜撰出来的，没有这个人。
这一写尹志平，咱们都知道这段呢，很多人看《神雕侠侣》挺爱看，说这个西多欧阳锋疯疯癫癫的，杨过呢认他当干爹，说这个干爹你教我武功吧，教我蛤蟆功。这个时候呢，欧阳锋呢要传给杨过武功呢，但是又怕小龙女在旁边偷看，你偷我功夫，他疯疯癫癫也没轻没重，一出手点穴，你小龙女肯定打不过西多欧阳锋，小龙女就躺着了。躺着这时候他爷俩练功去了，尹志平贼眉鼠眼过来，一看四下无人呢，哎呦，这大美人躺在地上了，起了歹心了，就把小龙女给玷污了。这当然他后来也为赎罪嘛，死到小龙女剑下了，这成了他心理上一个极大负担。就是尹志平不是坏人，只是一时失足干了件错事而已。而且后来尹志平在小说里头挺厉害，钟南山他坚决拒绝这个，不管你是大金国还蒙古大汉的，给我封赏，不要，我带领道士阻止对方的士兵上山，还差点死到对方的刀下，就是一个挺有气节的这么一个修道者。赵子敬，你这个叛！我今天要替全真教清理门户！放屁！贫道乃是蒙古大汗下旨敕封的全真教新任掌教，就凭你们，我看你们谁杀得了我！我说你们这些小道士啊，就连你们的老掌教都已经被我们用石堆封在洞里了，你们还敢来妄自送死啊？啊！胡说八道！就凭掌教和师叔师伯的玄功，怎能轻易被你们关在洞中？不要妖言惑众！那么历史上这尹志平呢，不是这样。历史上的尹志平和这个他师傅丘处机一样，就想修道成神仙，对老百姓好是好，但是他没有这个说我跟你不是一个国家，你打我怎么地。甚至蒙古打到这个山东，尹志平还专门跑到山东劝老百姓，你们不要反抗，你反抗是白丢了性命。当然你这时候我们不能按家国观念衡量他，咱有的人说啊来了我就给你拼个你死我活，有的时候呢等以卵击石是不要命的。尹志平爱惜老百姓的生命，你们不要抵抗，咱们就老老实实过日子啊。就尹志平历史上是这么一个人，这当然就是他也不是说就没有一点的这个值得人诟病的地方。他跟丘处机两个人陪他师傅，这不是去西域吗？一道上呢认识了成吉思汗的一个宠妃，这个宠妃是金国人，是大金国和亲嫁过来的。说白了，金国让蒙古打得稀里哗啦，把自己女人送过来了。结果成吉思汗很宠爱她，给她建行宫干啥？其实就相当于皇后待遇。也不怎么的，这皇后就觉得尹志平这人不错啊，这是历史上有记载的。然后这尹志平修道之事也不能别的，因为嫁过来的时候呢，是这个金国公主带着她母亲一起过来的。而尹志平后来给他母亲添了一阙词，叫《临江仙》，表达对他母女竟于一种同情。说你看，本来在老家大老远嫁到这儿来，也水土不服，就是诗词里头流露出那种同情的味道来。一看呢，说明他俩有点好感。当然，这个我们今天看可能八卦一点，觉得有绯闻，历史上就这么记载的。但是这个尹志平呢，由于实有其人，而且人家有徒弟。原来家里头本家老尹家还有后人呢。金庸在书里这么写尹志平，他把小龙女给玷污了，人不干呐。后来《神雕侠侣》影响越来越大，尤其电视剧一拍，老尹家的后人和全真教的老道不干了，告金庸，你干嘛？你糟践我们老祖宗！你别说这尹志平实有其人，那花木兰那没这人呢，还有人告呢。所以说这就引起挺大的波澜。金庸呢不想惹这麻烦，到后来是这个重新修订他这个书的时候，金庸就改了，把尹志平的人名抹下去了。你们现在再看金庸后来修订的新版的金庸武侠小说，里头这人改成个甄之炳，就是换成历史上另外一个全真教道士甄之炳。你为何要救我？龙姑娘，是我对不起你，你能原谅我吗？你要我怎么原谅你？志炳，说那甄之炳就没后人，据说那阵儿没了，所以这阵儿没啥事儿，姓甄的人也不多，说没人告金庸，就这么后来就改成尹志平变成甄之炳。就从这个小事你就能看出来，写小说虽然是虚构的，但是有很多时候呢，他要从现实当中找一些情节，要有原型。
一不留神呢，刮着这个碰着那个了，说这也不好，说那也糟糕了，很可能就有一些事端。这也说明小说本身呢，它也不能完全虚构，它也亦真亦幻，在真实和虚假之间呢来回游走。要一点真的没有，你也不可能信它。所以咱们看金庸小说呢，有的人看热闹，有的人看门道，有的人看做人做事的道理，但也有一类人呢，试图通过这个呢来缝补历史上的蛛丝马迹。你看咱们前面说王重阳说天下武功第一，金庸后来修改小说的时候呢，说王重阳不是有九阴真经吗？手里头，后来张无忌不练的九阳真经吗？说这九阳真经怎么来的呢？说王重阳啊，这个当时张无忌看到九阳真经的时候，看前面有个作者的传记，这都是金庸后来修订小说里写的，《倚天屠龙记》是原版没这情节。说这王重阳跟一个人喝酒，俩人斗酒，结果输了就把九阴真经掏出来给这人看，这人看了之后呢，根据九阴真经写了一个互补的九阳真经。说怎么说这酒和这武功能连上呢？天龙八部里有啊，乔峰乔帮主下江南跟段誉两个人在酒楼上喝酒，段誉开始不胜酒力，喝得满脸通红，喝着喝着把六脉神剑拿出来，这酒顺着气血之顺，顺着中指食指少冲关冲啊流出去了。完了乔峰当时挺佩服他，你挺能喝呀，俩人就成好朋友了。说这里头能跟王重阳斗酒能赢他的，说射雕里是没有，同时代里也没有，恐怕就得往前找。有人说谁呢？就天龙八部里那虚竹。有人说虚竹北宋年间到这时候得150岁了吧？说这人活150岁也不奇怪，那不《倚天屠龙记》还有个张三丰呢吗？活100多呢。说这虚竹呢，当时呢下山来了，哎，这跟着个王重阳斗酒，后来根据自己这个在少林寺出家的经历，写了《九阳真经》，对武功的这种认识。说《九阳真经》是佛道两家，因为天山童姥、李秋水、逍遥子，他这个3个上辈把功力几乎都给了虚竹一个人，虚竹算集佛道于一身。你看这事就很多这个金庸迷啊，看金庸小说，他愿意把这个关系给捋上，明明是假的事儿，他非得让真事的给你捋到一块儿。那作为金庸本人，他也有这样的情节，也在想补充自己小说人物之间的关系，所以他都有这样情节，你何况咱们金庸迷了？所以武侠小说真真假假，虚虚实实，在这个之间，你自己愿意把它串联起来，形成自己一个武侠世界，这也是我们看武侠好。感谢您收看这期老梁故事会，我们下期节目再见。